有人说，有多少国家就有多少习俗，何况世界之大，无奇不有。每个国家都有自己独特的待客之道。随着网络的发展和现实生活中交通工具的便利，人与人之间的交流愈加密切。但是，在这个世界上还有很多不为人知的地方，比如今天我们要说的这个地方，存在着一种奇葩的习俗——沐浴礼。它流行于巴西的印第安地区。奇葩的地方在于，主人邀请客人洗澡不能拒绝，一天洗几十次。大家好，我是热心读者，在节目开始前，麻烦帮忙点个赞并关注一下吧，谢谢了。巴西人民的礼仪大体是有两种情况的，是根据场合的不同来区分的。在普通社交场合的见面礼，往往是拥抱和亲吻，只有在十分正式的场合，他们才会行握手礼。而除此之外，巴西人还有一些独特的见面礼。第一种是握拳礼，第二种是贴面礼，第三种就是我们说的最奇葩的沐浴礼。奇葩的原因在于，他们对客人尊重与热情是通过邀请客人洗澡来体现的，而且客人还不能拒绝，更有甚者一天洗几十次。沐浴礼这一特别的待客之道，在巴西印第安人地区十分盛行。在印第安人那里，如果你到主人家拜访，或者你和主人在外相处愉快，那么主人的第一件事情便是邀请你和他洗澡，而洗澡场所就是在家里或者邻近的小河里。客人洗澡时间愈长，表示对主人的招待越满意。如果客人与主人之间有重要的事情要谈，主人会与客人一起洗澡。碰巧有时候男主人不在家，女主人就会陪同客人一起洗澡。据说这是他们对待宾客最尊贵的礼节，就像中国人的茶道一样。如果遇到极其好客的主人，一天之中会邀请客人洗上好几次甚至十几次的澡。洗澡次数越多，洗的时间越长，就表示对客人越热情越尊重。读者知道这种奇葩的习俗之后，心中就不免会有疑问，为什么印第安人会把沐浴礼看得如此重要呢？这其中原因大致有三个。其中第一个原因是巴西所处的地理位置了。巴西处于热带地区，属于热带雨林气候，全年高温多雨，一年四季的天气都是很炎热的，所以巴西人会通过洗澡这种方式来驱逐炎热。这也就不难理解为什么他们热衷于洗澡了。第二原因就是他们的观念。俗话说，人是铁，饭是钢，一顿不吃饿得慌。饭在人们的心里是占据很重要的地位的。而印第安人之所以如此看重沐浴礼，那是因为在他们眼里，洗澡和吃饭是同等重要的。所以除了请你到主人家吃饭以外，还会邀请你洗澡，行沐浴礼。更重要的是，在巴西人民的观念里，它还可以把霉运与污秽一并消除。第三个原因就是他们的民族性格了。巴西人种复杂，与美国比较的话，有过之而无不及。种族繁多，使得不同的文化在这片土地上相互交融碰撞，必然会带来了文化的融合，进而形成他们精彩的民族性格。巴西的民族性格特点主要体现在三个方面上。一个方面，他们热情奔放，直来直去，不拘泥于小节。另一个方面，巴西在人际交往方面大都有热情奔放、幽默风趣的特点，所以沐浴礼也就带有印第安人热情奔放、狂野自然的独特的风格特点了。最后就是巴西人很开放。巴西可以说是世界上最开放的国家，因为在这个人口超2亿的地方，女性的一生当中居然可以拥有15个左右的性伴侣。这种奇特的现象，就算是放在其他的欧美国家里面，都是很少会见到的一件事情。当然，人们的恋爱观念也是无拘无束的，甚至可以用随性来形容。尤其是在一些盛大的节日里，如果遇到心仪的对象，两个人又互相看对眼了，那么他们基本就可以去共度良宵了。另外，因为比较注重自己的感受，所以并不是有了亲密的关系之后就一定会走向婚姻殿堂。因为只要在一起开心，就可以一直也保持恋爱关系。因此在一次调查显示之下，发现巴西女性的性伴侣数量平均每个人都在15个左右。如此高的数量可以看得出来，巴西到底是有多么的疯狂和开放。由此在这样热情奔放的国家，看到这样奇葩的习俗，是否也就会觉得可以理解了呢？由于巴西这个国家开放的心态，还诞生了一个名震全球的节日，那就是巴西狂欢节。每当中国人过完春节后，2月底的时候，巴西人也会开始举办他们1年1度的庆典活动。今年就是如此。2022年中国人的正月还没过完，但巴西人的狂欢节就已经上演，并在20号这天欣然落幕。巴西狂欢节是世界上最大的狂欢节，有着地球上最伟大的表演之称，是巴西最大的节日。每年都会吸引数百万游客前往参加巴西各地举办的狂欢节。特别是里约热内卢这里，同其他欧美国家一样，巴西狂欢节的来源源自复活节的传统。
复活节前47天的时候，巴西就会举办狂欢庆典。这个风俗起源于19世纪中叶，而这个节日的开放程度也是这个节日能够这么出名的缘故。在狂欢节这天，人们的热情程度实在是让人叹为观止。在当天，喜欢异装癖的巴西美女特别多，她们喜欢穿着3点式的服装，仅仅将一些重要部位遮掩，然后配上一对翅膀或者奇怪的帽饰，特别像是在走维多利亚秀的女模特那般，行走在巴西街头。几乎每个女性都会如此，甚至有些还更加开放，画上人体彩绘就往街头上行走。但这一点其实还算可以理解，巴西的海滩才是狂欢节中最污的地方，因为每逢狂欢节的时候，巴西的海滩不乏会青年男女被节日气氛感染而大胆开放，经常被警察拘留，但怎么教育都屡禁不改。可以说，巴西狂欢节就是一个尽情纵欲的节日，它的开放让人难以接受。为此，政府不得不做出一些措施，就比如发放安全套。不知道从何时开始，巴西狂欢节期间，很多巴西城市都会免费发放安全套。2018年的时候，巴西的各个城市就发放了1亿多只给有需要的男士，同时当地1.2亿的安全套也都销售一空。由于巴西人的尽情纵欲，每逢狂欢节过后，巴西未婚生子的概率会大幅上升，并且在疾病传播上也会大量发生。所以当地只能用比较委婉的方式来让这些问题尽可能的少发生，并呼吁人们需要控制天性，谨慎行事。而这就是热情如火的巴西。热情的气氛让人觉得欢快，但也开放的让人惊诧。受热带气候影响，巴西的街头随意都能见到身穿比基尼的美女。巴西街头身穿比基尼的美女和柔软的沙滩以及清澈的海水，共同构成了巴西最亮丽的风景。如果遇到巴西美女共浴的要求，千万不要不好意思，只有接受才表示尊重对方，一旦拒绝就是失礼的行为。在我们很多人看来，在大众前面穿着暴露以及洗澡都是羞人的事情，但是俗话说入乡随俗，如果以后有机会去到巴西游玩，要记得这些奇葩的习俗和节日，敞开胸怀，热情地去接纳这个奇葩的习俗，会比一味的排斥更加畅快。当然，你不要因为和巴西美女共浴就有什么非分之想。巴西共浴是要求穿着比基尼的，这大多是为了面对巴西炎热的气候。在你沐浴完以后，更是要对此付出一些金钱。其实巴西这种习俗就是变相的想从游客身上获得利益。不过你也不要因为读者这些话就对巴西的风俗产生不好的印象。不同的国家有不同的国情和风俗习惯，就算是接受不了，只需要尊重就可以了。再说巴西的风景也很漂亮，将来有机会的话也可以去见识一下。那么你如果被要求共浴，会答应吗？欢迎在下方留言评论，咱们下期再见。